吃肉肉啊？嗯，哦，谢谢，啊谢谢，啊，谢谢。他在吃东西啊。那么多是吧？鸽子。爸爸抱抱来。鱼在哪里？给妈妈找找鱼，哪个是鱼啊？啊，你还认识？你看这边有没有？哎呦，你看他在干什么？他在干什么？你摸一摸它，摸一摸。来，你看这个，这是什么鱼啊？大的狮子头，你指一下，指一下。飞狮。嗯？哎呦，泡泡啊！哎呦，你看这个。好不好看啊？来，妹妹看。鱼啊，鱼游过来了，游过来了。哎呦，这个鸵鸟啊！你看它嘴大不大？臭臭。鸵鸟在哪里？鸵鸟在哪里？给妈妈指一下。有几只啊？7、8哈。鸵鸟。妈妈啊，你摘了吧，也没太阳。摘了吧。怎么叫啊那个？怎么叫？啊，狗狗啊。白血鸟。孔雀。嗨，打个招呼。鹦鹉。你看那个树上那个。不要什么？要不要？没有啊？啊，还有啊。鸳鸯。天鹅。火烈鸟。西西啊，今天看到什么了？看到多少鸟啊？是不是看到很多啊？啊？西西啊，西西，下次来不来了？来。企鹅。小熊猫。小小猫。哦，刚才是什么？刚才看的是什么？小猫猫。哦，小熊猫猫啊。
大熊猫。大熊猫猫。哪里？大熊猫在哪里？给妈妈指指。大熊猫在哪里啊？哦，大熊猫在干什么？在睡觉啊？哦。大熊猫在干什么？老虎。多熊。哎呦，那你的脚不要伸进去啊，这鞋掉下去就坏了。在哪里啊，狮子啊？啊，睡觉了是不是啊？狮子是不是在睡觉啊？狮子。谢谢。马来熊。还有谁？哥哥在想，今天这什么动物啊？跟妈妈说一下。这什么？这是马，不是河马，是马。啊。马。妈。羊驼。多熊。今天那个叫什么？哦，叫莫啊！你再说一遍，叫什么？妈。给妈。妈。今天这叫什么？它叫什么？妈。干嘛？啊，几只啊？你看，七八。啊，又七八。是什么呢？是什么？叫什么名字啊？这个？跟妈妈说一下。下巴。啊，它叫什么名字啊？叫什么？叫什么？怎么不是啊？河马。不是河马吗？ ？Hippo。河马。河马。河马。现在这是什么？鹿啊！啊，你把东西噎了再说。这什么？鹿啊！嗯。鹿。这。吧，小羊怎么叫？太像了，不是不像，是非常像。咩？怎么叫？不要。不要。不要。嗯，好了。不要。哦。不要。啊，不要。不要。现在这个叫什么？大象。这叫什么？鼻子长不长？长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大象。长。嗯。这叫什么？走啦，这叫长颈鹿。长颈鹿。你看，长颈鹿。星星说。不说啊。哦。长颈鹿。斑马。
狒狒。